感染了新冠病毒有200多种后遗症，最近这个说法在网上很流行，但是又有专家辟谣，感染新冠病毒后遗症很小。我们用数据、用文献、用事实来说话。很多朋友知道的、最为人知的，可能就是新冠病毒会攻击蛋蛋，会导致蛋蛋的萎缩、雄激素水平下降。确实哈，香港的一个团队发现了这个问题，但是他们是在仓鼠身上做实验发现的，并不是直接在人身上发现的。由仓鼠直接推广到人好像不太行，而且的话他们团队发现给仓鼠打了疫苗以后就不会造成蛋蛋的萎缩。所以男性朋友们，从自身的角度来讲，打疫苗很关键，因为已经有非常多的研究表明打疫苗可以保护我们，可以降低重症的概率，降低死亡的概率。其实按照世界卫生组织的说法，叫新冠后遗症是不太准确的，应该叫新冠肺炎长期症状，指的是感染了新冠病毒以后3个月内出现的症状，持续至少2个月，并且没有办法由其他疾病来解释的症状，那么这就是新冠肺炎的长期症状。据统计，大概10%到20%的人在感染的数周或者数月内会有一些长期的症状。2021年8月份有一篇文章发布了，研究了47910名新冠肺炎患者，发现80%的感染者在康复的数周数月内会出现至少一个长期的症状，最后确认了有55种长期症状。最常见的五种症状分别是疲劳、头疼、注意力障碍、脱发和呼吸困难。此外还有味觉嗅觉丧失、恶心、记忆力减退、焦虑、睡眠障碍、呼吸急促、咳嗽、胸痛不适等等。但是非常非常的可惜，这篇研究没有讲这些症状可以持续多长时间，而且的话这些感染者都是2021年1月1号之前感染的新冠病毒，也就是说他们感染的基本上是原始毒株，毒力最强的毒株，而并不是现在流行的奥密克戎毒株。那么最近英国的一项调查研究涉及了2.6万名新冠肺炎患者，研究了他们的长期症状。这个研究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，就是它有对照组，感染了4到8周以后，对照组也就是没有感染新冠肺炎的患者，有4.1%的人有一些不舒服有症状，而新冠肺炎的患者是9.4%，两者相差5个百分点。到了感染后的12到16周，对照组有3.4%的人有不舒服，而感染新冠病毒的患者是5.0%的感染者有症状，两者的绝对值只相差了1.6%。那么从这个研究来看，感染了新冠病毒以后跟对照组相比，长期的症状并没有特别明显的增加。所以大家对于新冠肺炎的后遗症或者长期症状不要妖魔化它，没有大家想象的那般恐怖，特别是已经感染新冠病毒的朋友不要太过于焦虑，当然最好的情况还是不要感染新冠病毒，还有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打疫苗。好了，希望大家可以了解这样的知识。粉丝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感染过新冠病毒？如果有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分享一下你感染的时候是什么症状，现在多长时间过去了，还有这些症状吗？还有什么不舒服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关注我，关注普尔的医生，每天进步一点点。